市府前架起超大型舞台，为了目睹巨星风采，不少民众早早就来卡位。不过距离跨年还有好几个小时，大家要怎么度过呢？晚上活动7点开始嘛，那就是7点前就在这边，就是杀时间。那7点之后就在那个这里嗨到2018。水饺还是？买午餐啊，就买比较多这样。零食、饼干、饭团当成晚餐，饮料不用带太多，就怕会想上厕所。最重要的是行动电源。而这次跨年除了冷风来袭，又遇上2017年最严重雾霾，口罩一定要记得。口罩没有哎，就很匆忙就赶过来，没有就是带太多东西这样。人够热情就好了。不管天多冷，空气多糟，跨年兴致丝毫不减。另外，市府疏散跨年人潮，朝天团也进入备战状态，不忘来一段最流行的抖肩舞。一生加持第一招，让你掌声第二招，你走出门第三招，连战下车第四招，多走几步最后一招。如果人潮比较多的情形呢，这个车站呢就会采取过站不停的措施，希望民众尽量步行到其他捷运站，避免拥挤上不了车。而不想搭捷运离开的民众也要注意，有些地方时间一到是禁止进入。晚上10点之后，信义区的空桥将全面封闭，民众是没有办法在上头卡位看烟火的。另外，市府周边部分的 U-Back 站是下午5点就暂停营运，民众必须要走出管制区才能够借到 U-Back。出外跨年得先做好功课，才不会最后找不到回家的路，毁了新年兴致。华语新闻江显东、黄运成台北报道。